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作为一个一周拆8回车的主，我每次给我的车装任何的改装配件，需要拆个螺丝呀、拧什么东西呢，我都去找大菠萝。为什么呢？大菠萝那儿的工具是最全的，但是呢，大菠萝的工具也是最乱的，一大工具箱乱七八糟的。对于我这个强迫症来说的话是不能接受的，所以我就弄一套工具。下回咱们再拆车就方便了。大菠萝啊，你再这么说，我可不拍了啊！来看一眼，看一眼。工具的码放还是很整齐的，一小套。常用的扳手套筒，最大的是14的套筒，最小这个呢，这是几个的？5个的套筒。这就是一个棘轮吧？棘轮是没错。这个是其实特别好。咱们上回拆那个 TR300，装我那个智能车机的时候，就是因为缺这东西，导致必须把大灯拆了。因为仪表盘的那个镜子被那个螺丝被大灯给挡住了，当时是没有这个，有这个的话就方便了。拧上去，这是个弹簧可以扭曲的，相当于我在这个角度是可以转上面的这个小套筒，可以卸螺丝用的。这个到这边，这是松，然后到这边，这是挤，看看中年男人的快乐。